大家好，我是一个小菜鸡，来吃烧烤了。先来点素菜。这是我点的是吧？还挺好吃的是吧？这是什么来着？鱼皮。这里面为什么有骨干呢？有可能比较炒啊。我是不是应该介绍一下你？不需要啊，我入镜了吗？露了个肩膀，旁边这个帅哥，他不想入镜。他入镜不是哦。我就说这个。我教你哈，看好了，来拿一块，蘸一下。啊？你试一试，真的。这没味了。你试一试，你试一试，你蘸点醋，蘸点醋。是不是会不一样？不给面子。1.9吧。好，我尝尝。他给我一种牛肉，它是汤汁调的可以。粉丝没吃你们哈。我感觉看这个吃播啊，自然。客气。我跟你还客气啊？是不是帅哥？不能因为你长得帅我就跟你客气。这个五花肉比我上次吃的来好吃多了。能不能看得清这是烤面筋？我们河南的烤面筋是那种加上那种小薄饼，然后会给你刷上酱料，会给你加上芝麻，特别好吃。我看看喝饮料啊。这是啥？这掌中宝啊！应该就那么点啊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就掌中宝，鸡肉。这是啥玩意儿？我不知道。板筋。吃就完了。板筋吧。这啥？板筋。嚼不碎。现在聚焦到肉上了，是吧？五花肉。6月13号了，7月3号，5月13，在重庆。满口的蒜。这是在山西的烧的。我舍友我那时候都喝醋的时候，吃一口饭喝一口醋的时候。好的。你这喝醋有利于软化血管，掌中宝。山西。对，我看我连伟2个人，他们都在出差。啊，对，我们还有吃。未成年人禁止饮酒。吃饱了就好。味道还不错。这是骨肉相连是吧？我没点骨肉相连。鸡皮。你不是应该这样？不用。专业动作。不用。专业动作。它现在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它是自动聚焦上面，比较高级是吧？皮筋儿。已经吃完了啊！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给我点关注。我是个小菜鸡，下期再见。